新北检警找寻永和十二岁男童破门而入，还要先穿过脏乱被杂物堆满的家。新北市社会局及教育局拿出当天破门找男童的照片，召开记者会，说明紧急安置这名男童有其必要性，并不是他的父亲自以为对他好而形同拘禁在家。那他这个孩子呢，其实现在已经将近11岁半，将近12岁了。可在这个过程里面呢，从来没有上小学过一天都没有，好，那么强制的跟这个社会呢做了很大的隔离。那不仅是这样呢，那我们破门而入呢，整体的这个居家环境哈，不论是在通道口或者是房间里面哈，或者是这个楼梯间哈，都堆满了杂物跟垃圾。新北市强调，小孩适龄应入学时已经开始追踪个案，但他的父亲离婚后独自照顾他，认为罹患轻微脑性麻痹的独子上学会遭到霸凌，教育局多次联系全遭到拒绝。他在5年前的时候就确定是新生未入学。那状态呢是出境，那出境呢每半年学校就会追踪他有没有入境，只要他一入境就会再启动就学。那这个个案是这样子，发现他入境之后没有再出境，所以就是持续的追踪他来上学。属于高风险家庭，十二岁男童个案体重仅有20多公斤，营养不良，瘦弱如小一，已由社会局关怀小组紧急安置。市府强调，这也是不得已的做法，为保障身心发展以及受教权益。记者林丽如、赵世元，新北报道。